第24题，题目上讲呢，下列选项中呢，给的四边形只有一个，只有一个是平行四边形。根据图中所给的边长、长度及角度，判断哪一个是平行四边形。好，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A 这个选项。A 这个选项呢，有一个角89、91，同侧内角互补。同侧内角互补，同侧内角互补呢，我们就知道上下两条线平行，上下平行，上下平行，那左右呢又相等，那有没有可能一定是平行四边形呢？也许不是，可能呢它只是一个这个等腰梯形，等腰梯形两腰都是5，然后呢上下平行，符合它的条件，但是呢它不一定是一个平行四边形，所以 A 是错的。 B 我们来看一下， B 呢这边有两个角呢是90度，可见得呢这个上下也是平行。好，再来，左右都是5，左右都是5，那这个跟 A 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呢？跟 A 不一样的地方在于说呢，这里呢这两个角都是90度，都90度。那这个右边这个5呢，有没有可能是斜斜的呢？有没有可能是斜斜的，像这样？有没有可能呢？如果是斜斜的话，那这就会比5大，它就不会是5，所以不可能斜斜的。不可能斜斜的只有一种情况，就是也是跟上下两条线会垂直，所以呢这个一定是平行四边形。不但是平行四边形，而且呢它是一个矩形，就是长方形，四个角都是直角的这种形状。那还有一种 想法是这样，这里90，这里90，上下两条线平行。那这个5呢，刚好是两条平行线之间的距离。两条平行线之间距离 就等于5。那右边这里呢，既然等于5，所以呢，它也是两条平行线之间的距离。既然是距离，表示呢，它会跟上下两个线呢会垂直。四个角都垂直，所以它一定是矩形。矩形就是平行四边形。答案选 B。 那其他两个 CD 为什么错呢？我们来看一下 C， 这里89、91，好，上下两条线平行。那它呢给的条件是上面这一段呢是9，旁边这一段是5，那有没有可能是这个一定要平行四边形吗？也有可能像这样，这条线是斜斜的，所以呢它这个题目呢，它有可能只是一个一般的梯形，有可能只是一般的梯形，不是等腰，它就是一个一般的梯形，上下平行，上面是9，旁边是5，只要上下平行就可以了，所以它有可能是一个这样子的，这边89，这边91，上下平行，那它只能说它是一个梯形，一般的梯形，不一定是平行四边形。那第四个选项呢？上面90，下面90，好，上下平行。那它固定上面这一段是9，旁边是5，那这个一定是平行四边形吗？也不一定，因为呢，有可能右边这一条线呢，长得像这个样子。所以呢，它是一个，也是一个一般的梯形，有可能像这样，这里90，这边90，左边是5，上面是9，它不一定是平行四边形，它也许只是一个一般的梯形，所以 D 这个选项也是错的，所以这一题呢，答案就选 B， 只有 B 一定是平行四边形。那 B 这个选项呢，不但是平行四边形，它还是个矩形。